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有鉴于我的频道有许多 DIY 的影片啊，那各位网友在看到这些影片，如果想要自己手工 DIY 的话，我个人是建议不要要选好操作的工具啊，不要手头上随便的东西就拿来硬撬、硬雕之类的。毕竟有些电子元件的比较精密啊，卡榫什么的都很小。首先，在此跟各位提醒，可以看到这是一般的2号的十字起子，大多数人可能还不清楚的人，可能会觉得十字起子都一个样。实际上，它在那么大的情况下，它也有分1号、2号、3号，而这是2号的。对于电子元件来维修的话，它则是会有更小的版本。你看，差距就是这么大，所以务必选好确实的尺寸来做一些螺丝的拆解，以及一些卡榫的操作啊。像是我在小米清净机维修、噪音维修的那一个部分，我在将它的脏污颗粒物传感器拆开的时候，它其实是用一种夹扣的方式，这是2个铁片，它其实是这样压住那个感知元件的塑胶口的。因此我在将它进行撬除的时候，我其实可以看它比例，我其实是使用这种专门在拆卸电子元件用的工具盒，可以看到吗？才可以顺利的进行操作啊。如果你是拿一些很大一般的一字起子的话，那基本上会对一些元件造成很大的破坏啊，甚至造成损坏。所以在此提醒各位网友，如果要做一些比较偏电子元件的，应该说电子机械的操作的话，尽量选择适当工具。很多你看到的工具可能是专门在做一些汽机车以及家具DIY 的工具啊。但针对电子元件的话，它其实有很多小型的工具。如果你有确实要 DIY 的话，那这部分的钱基本上是不能省的。目前市售比较简单的话，去很多的电子元件卖场、光华等等的都可以买到啊。如果想要更无脑的话，其实目前像小米也有出它专门的电子元件的精修的工具盒，这部分都可以做选购啊。以上提醒各位网友，是一样的道理。那以上做分享，谢谢。